4种转运旺财的植物，很养你们家的风水。你要是养了呀，一整年都能好运不断。这第一种呢是仙人球，仙人球有招财转运之说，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呢，就是能防小人。而且你养殖的时间越久你们家里这个气跟它关联的也就越深，整个家庭也就越安全，一直被认为是吉祥的植物。那第二种呢是发财树。你看字体如其名，家里面呢最好可以摆放到西南角的位置，能让家人更健康。如果是放在办公室里面最好放置于西北角，有助于事业呢一帆风顺，招财进宝。这第三种呢是佛手。佛手这种植物光从外观看起来就很像一个佛主的手，那它庇佑你们家的力量当然是很强大的。尤其是五行喜金的人是很适合在家里面养的，它有这个吉祥避免灾祸的意思。第4种是万年青，就有吉祥长寿之意，而且是属阴的，不但对身体好，更有助于家中的风水。最好呢放在光照弱一些的地方，可以帮你驱散阴气，有助于家人心想事成，也能提高人的运势。以上这4种植物是简单好养又招财，你赶紧试一试。